行为太超过，孩子如何自处？他们什么行为让你觉得不受欢迎？我爸爸他会无故跟邻居吵架，不知道是无意吧，然后就干咳两声吧，然后就刚好经过我爸，就是去找人家跟人家吵架。吃完年菜之后喝酒，喝酒就会跳人家那个麻将桌上面，说自己是孙悟空。你有去纠正爸爸吗？我就会很大声的骂他说：“你喝酒你就喝，喝死一死算了。”今天晚上九点钟，爸妈酒很大。